比较小众但是特别好吃的火锅食材。马上就到可以开空调吃火锅的季节了，有没有人跟我一样特别喜欢夏天的时候就吃点火锅、烧烤这种？这次我买了几个比较小众的食材，我一起来试试看吧。猪天梯，这个是27块钱1斤，袋儿里面我查了一下是5个，是半斤的量，好像就是猪的上牙膛的部分。先来个3片尝尝咸淡儿。肥肠卤蛋，我看介绍的图片，很多串串店都会卖这个，它就是卤好的肥肠包着鹌鹑蛋。我这花了37块钱，里面是37个，我感觉给它插的签子在里面涮会更有味儿。沙葱，我本来是买了新鲜的，但是邮到大连就化成汤了，我就买了这种泡水的，是6块钱这一袋。瀑布藕片。它的食材不怎么小众，但是这个做法真的很神奇。它是这种切成很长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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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很长，像瀑布一样。然后我们简单调个3甜料汁，开吃啦！先来试一下我的天梯，颜色都给它沁进去了，感觉应该挺入味儿的。放在我的秘制调料里。哇，好脆梗啊！它本身是没有什么味道的，火锅是啥底料，调料是什么味儿，它吃起来就是什么味道。我查了一下，它好像是开锅涮8到30秒即可，我这应该时间稍微有点久。吃它的时候不能想它是啥，不要一寻思，把猪的砂糖在我嘴里涮了来涮了去，我这人有点奇怪。但这真挺好吃。再试试这个肥肠鸟蛋。这好吃，鹌鹑蛋的皮是很薄的，在嘴里轻轻一咬，它是会有那种爆破感，而它俩确实是带着那种卤香味，而且卤的很入味儿。我在火锅里煮的也有几分钟了，卤味还是很足的，它不是像煮了很久的鸡蛋黄那种干巴巴的，它是直接在我嘴里化开。我这俩搭配是怎么琢磨出来的？哦，真不错，真好吃。这个是甘肃和内蒙产的，我虽然是个内蒙人啊，但是我还真没听过。它吃起来一点葱味都没有，很像是很细很嫩的空心菜，它是嚼起来口感还是会带一点点脆脆，吃起来也像是那种没长大而且没有味儿的韭菜。我今天买的这几个食材真的太宝藏了，口感真的很神奇，而且还没有怪味儿，这点我真的很喜欢。瀑布藕片应该可以吃了，随便一夹就是满满一碗。而且像嗦粉条一样嗦藕片，是挺神奇。我超级爱吃藕片，我太喜欢这个脆感了。还有这种薄脆的口感，确实跟咱平时自己吃的那种厚切藕片不一样。这种大口吃真的超级满足。我今天吃的这几个火锅食材，感觉就是我如果跟朋友一起吃火锅的时候，加上他们几个会提升幸福感的那种。哎，但是猪天梯的话接受不了，就是觉得稍微有点奇怪的。剩下那仨都嘎嘎好吃，嘎嘎推荐。